下来踏上红毯的是演员、歌手王一博，欢迎一博。2023年，王一博更多的是通过大荧幕跟我们见面。他在《无名》《长空之王》《热烈》中扮演了三个不同的角色，让观众看到了他挑战不同电影风格和不同角色。一博这边，一博这边，看到了一博挑战不同角色和不同影片的决心和努力。那一博呢，更是凭借电影《无名》中的叶先生一角，在今年获得了中国电影金鸡奖最佳男配角提名。我们也期待着一博给我们带来更多精彩的作品。我们发现一博越来越成熟了，而且诠释的作品和角色也都非常的深入人心。今天请到一博来到《尖叫之夜》，我们先请一博跟爱奇艺的朋友们打个招呼。爱奇艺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王一博。好多人都非常期待一博在爱奇艺跟大家见面，然后后面有没有什么工作计划可以跟我们小小的透露一下？不能，谢谢。目前还不能透露是吧？好，那我们一博那场一会儿见。